你有没有想过，一台电动车加上变速箱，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多此一举啊？Lexus 最近就真的这么做了，给他们最新的电动车装上了一个感觉像变速箱的东西。你没听错哦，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聊一下，他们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这背后的原因啊，其实比你想象的还要有趣。OK，电动车真的很快，这点没话说，对吧？但很多人都有一个共同的抱怨，就是开久了，那种无声无息、瞬间贴背的感觉，好像在开一台超级快的冰箱或洗衣机，就是少了那么一点点人跟车之间的沟通感。所以今天呢，我们就要来看看 Lexus 是怎么来解决这个所谓的无聊电动车问题的。好 ，Lexus 给出的答案就是它2026年式的 RZ5501F Sport。我跟你说，这可不只是换个保险杆、改个灯那么简单的小改款哦。Lexus 自己都说了，这根本是一场灵魂移植手术。他们的目的很明确，就是要让你重新爱上开车这件事。首先，我们来看最实在的，就是马力。账面数据是408匹，这套双马达系统可以直接爆发出408匹的马力。你知道这代表什么吗？这让它一瞬间就变成了 Lexus 整个 SUV 家族里面加速最猛的那一台。没错，就是冠军。再来，这个价格就很有意思了，建议售价255万。这个数字啊，直接暴露了 Lexus 的野心。在豪华电动 SUV 这个战场上，255万绝对是一个超级有攻击性的价格。不信你看，我们把它跟主要的德国对手摆在一起比，你马上就懂了。你看马力嘛，不是差不多，就是更强。但价格呢，人家动不动就300万起跳 ，RZ 直接给你个255万。更重要的是，那些关键科技，像我们等一下会讲到的线传转向，在对手那边通常都是贵到不行的选配，但 Lexus 这次直接给你，这策略够清楚了吧？好，所以 Lexus 到底用了什么魔法，要找回那种所谓的驾驶连接感？他们的第一步就从你每天都在握着的方向盘开始。这个技术 Lexus 叫它 One Motion Grip， 白话文就是线传转向。这个概念超酷的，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开战斗机。战斗机的驾驶感跟机翼之间不是用钢缆连着的，是靠电脑讯号。这台车也是，你的方向盘跟轮胎中间没有那根传统的硬邦邦的金属杆子，完全是电子讯号在沟通。这样做的好处就是反应可以做到又快又准。那实际上开起来差在哪？我跟你说，根本是天壤之别。你看哦，以前我们停车或回转，方向盘要转个1圈半2圈，手都要打结了，对吧？现在呢，这个方向盘从最左到最右，只要转不到1圈，基本上你手腕动一下就搞定了。然后更聪明的是，在高速公路上，它会自动帮你过滤掉那种烦人的从路面传来的碎震，但又会把重要的路感留给你，真的很厉害。OK， 重头戏来了，接下来要讲的绝对是这台车上最有争议，但也是最核心的一个功能。没错，就是那个听起来有点违反常理的模拟变速箱。它诞生的目的就是要解决电动车那个太平顺、太安静的问题。真的，这是一个超大胆的决定。你想想，现在所有车厂都在比谁的电动车加速更滑顺，车内更安静。结果 Lexus 呢，偏偏要反其道而行，故意把那种机械换挡的带点冲击感的东西给加了回来。这真的很有趣。那它是怎么运作的呢？来，你想象一下啊，首先你手一拨那个换挡拨片，这时候电动马达会故意让动力断开一瞬间，这个专业术语叫扭力中断。接着你会感觉到车子顿了一下，一个很真实的物理冲击感。最后，车内的喇叭会放出模拟的引擎声浪，这一整套组合拳下来，就完美复制了开油车换挡的那个感觉。所以最关键的点就在这里。从工程师的角度来看，这个顿挫根本是在浪费电，是牺牲效率。但从一个喜欢开车的人的角度来看呢，这完全是另一回事。每一次的顿挫都是一个讯号，是车子在告诉你：嘿，我正在加速哦。它让你用身体去感受速度的累积，而不是冷冰冰的看着仪表板上的数字往上跳。你可能会想，这会不会就只是个噱头啊？其实不会。
因为 Lexus 很清楚，光有这2个黑客器是不够的。为了让整个驾驶体验是完整的，他们还准备了一整套的性能好料来搭配。比方说，它的 Direct4 4轮驱动系统最猛的时候，可以把100%的动力都关到后轮，让你开起来就像一台后驱跑车。还有那个 F Sport 专属的座椅，那个包覆性跟支撑性，在刹弯的时候真的把你抓得牢牢的。更不用说，他们还强化了车身刚性，甚至还针对我们台湾这种夏天热到爆的气候，升级了水冷快充系统。你看，这些细节都证明了，这不只是玩玩而已，它是一台真正全面的性能车。好，讲了这么多，所以结论是什么？很明显 ，Lexus 这次选择了一条跟别人完全不一样的路。他们没有去追求那种0-100加速快0点几秒的冰冷数据，反而回过头来为这个本质上很单纯的电动马达增加了一点带有温度的模拟出来的复杂感。所以结论很清楚了，这台 RZ5501，它就是为了那些认为开车不只是从 A 点到 B 点的移动，而是一种体验的人所设计的。如果你就是那种一方面想要电动车的性能，但心里又偷偷怀念着燃油车那种机械回馈感的人，那没错， Lexus 就是在跟你对话。最后，这就留下一个大问题让我们思考了。Lexus 这种回头去模拟机械感的做法，到底是真的能找回电动车灵魂的天才设计，还说穿了就只是一个有点多余的怀旧功能？这个问题的答案，可能真的会决定未来好玩的电动车会是什么样子。那你觉得呢？你认为这是天才还是多此一举？在下面留言，让我们知道你的看法。